Hello，大家好，小胖欢迎来到本期的基础玩家之小胖好想说。很多人喜欢看这个节目，今天来说一下音质跟音效，这个是蛮多人关心的一个话题，也是一个比较有意思的话题。记住，一键三连，谢谢大家。简单理解，音质就是一个南方人去到北方，然后拿了一个腌制腊肉的方法，一个字儿不落的拿回南方来。对不对？从录音棚原原版版的把这个歌搬到你的系统上，通过你的解码、你的功放、你的音箱重现出来。记住啊，是原原本本一字儿不落的拿到南方来腌制你的腊肉，来你的系统上重放，这个是大家最希望的一件事情，这就叫音质不要少一个字啊。那往往有时候过来的时候呢，会少放了一个什么东西啊？少放了一个八角啊，是不是啊？少放了一个什么盐呢？打个比方啊，所以有些人的系统呢，听上去呢音质就不太好，那个叫形容成音质。当然，你的音箱系统的这个上限和下限决定于你能重放的多少，也就是说，你从北方拉回来的这个调料表里面，这些东西南方是否都有？北方的那种盐，南方有没有？北方的某一样调料，南方有没有？对不对？你的音箱只到60赫兹，那你的系统就放不出40赫兹的东西，对不对？哎呀，少了一个陈皮，南方没有陈皮卖。我打个比方啊，好了，你们没办法去用了，这个就叫做音质明白了吗？首先第一步原原本本的把它拿过来，但是很多人忽略了一点，就是天气，这个是原原本本搬不过来的。同样的月份，北方可以腌制腊肉了它就冷是吧？南方不行。你东西都对了，但是你拿到南方来，你那个腊肉可能就臭了，你腌制的腊肉就臭了，因为南方那个时候可能还是很热的时候，它就臭掉了，对不对？这个没办法搬，也就是说空间声学没法搬，大家理解了吗？空间声学没法搬，很多时候我们为什么强调空间声学，就是天气的变化问题。你把最好的音质拿到这里来了，但是你的空间声学不对，你那个声音照样不好，因为空间声学笼罩着一个很大的音效。音效是什么呢？就是怎么做好吃，这个腊肉做好了以后怎么做好吃，这个问题。我特别喜欢听高音多一点，中音多一点，低音多一点等等的，这个是音效就是北方怎么腌制完了以后怎么做这个腊肉南方怎么做，就这个意思。但是音效这个东西拿到你的房间里面以后，音效就不一样了。所以音效就理解为烹饪，往往是第一步的时候，兄弟们，音质的时候就没有做好。对，就你的腊肉就已经臭了，所以你怎么烹饪都没有用了，你明白吗？就已经臭掉了。那在你的房间里，比如我们再打个比方，你的房间已经笼罩了一个有你房间特色的音效，你这个房间低音就是多，驻波就在那儿你这个房间混响就是大，是不是？那怎么办？是不是要一个房间空间声学去把那个音效先消掉，然后再去调教你喜欢的音效，这第二步很多人就问我，买了房间空间声学这个东西能不能提升音质很多人理解这个音质他理解为就是高音多一点，他觉得解析高；低音多一点，他觉得低音猛，他就觉得应该是这么多低音的这很多人把音效理解为音质其实我们抛开音效不说，抛开音效说音质，
音质越好，越能怎么说以假乱真啊？比如我们现在看 3D 眼镜，如果是一个4K 的电影是非常非常清楚的，但是一到3D 就变成了2K 加2K 了，对不对？2K 加2K 就是4K 嘛啊。现在还没有说4K 加4K 的2个眼镜啊，没有4K 加4K。如果做到8K 加8K，真的可以以假乱真，你真的不知道你是在现实里，还是在虚幻里。现在2K 加2K，你就能看出破绽来，对不对啊？还是不够清楚。那所以更好的音质，特别是玩 HiFi 的啊，两边放的音箱，更好的音质，那它的那个虚幻中间截像的那个人头就特别特别的清楚，你真的感觉中间就是有一个音箱，或者就是有一个人在唱歌，那个乐器的分离度会很明显的能听出来，哎呀，层次感，那是极好的音质的情况下，极好的音质啊。但在这个过程当中，其实你的房间又破坏了这个东西啊。我们说不破坏的情况下，这个声音越精致，你就越可以以假乱真。但是房间破坏了，所以我们现在一直都强调，你要有一个房间声学系统，去把你房间所破坏的这些东西收起来啊，你首先就能够获得一个特别好的音质。好了，这音质和音效呢，其实不太搭嘎，哎，把它变成了一个最原始的一个状态以后啊，没有房间特别多的影响了以后，你说不影响不可能，任何事情它就不可能100%嘛，对不对啊？影响一点问题不大。对，你说录音棚不影响吗？录音棚也影响的啊，只是不那么大而已。好了，那现在这个回到一个本真的状态，接下来就是音效，就是你调节，因为每个人的耳朵不一样，像我的耳朵咯，对高频它不是很敏感咯，哎，所以我高频我往往要调的比较多一点，我才能听到跟你一样的高频，那可能你就觉得多了啊。每个人的耳朵老化程度不同，对不对？受损程度也不同，每个人心脏也不一样，哎，我对低频呢，我就有的特别的需求，那咣咣咣，我要那个感觉。那别人就觉得，哎呀不舒服，这个闷得慌啊。有些人就觉得哇爽啊，兄弟们，那这个是因人而异的，啊，这跟音质不搭嘎，音质只是越还原越好。就像我们刚才说了啊，这个4K 8K 那个只是呈现清楚的程度，那饱和度呢，每个人的眼睛也不一样。有些人眼睛看色彩会淡一点呢，有些人会浓一点呢，对不对？所以这个索尼啊、松下呀、他们 LG 啊，他们的电视的调教的色彩是不一样的，还是有因人而异的这个设计师的理念在里面。所以不要把音效理解为音质啊，音质就是那个腊肉的单子，对。但是记住，拉回来以后，由于你是南方的天气，人家是北方的天气，你这很可能同样的参数，你这就臭掉了啊！你用再好的设备，几百万的设备，你的空间声学没有，你这个音质就是连人家这几千块钱都不如，就真的是差成这样。所以大家一定要理解音质和音效的区别，别把音效理解为音质。很多人问我，这个房间空间声学是不是能提升音质？不行的，兄弟们，那个跟音质没什么关系，那个只是帮你把它获得一个本真的状态，把整个空间消掉，让它几乎没有空间啊。录音棚也会做这个事儿，整个录音棚做好以后，它也会拿这个房间声学校准去把这个房间修一道，隐藏起来，让我听到一个本真的声音啊。那到你这儿同样的参数拉过来，你也得做一道这个事儿，好，你就能听到相对正确的声音，然后再去调你喜欢的高音、低音、中音的区别啊。每个人的感知不同，对吧？调好以后非常非常好听，就怕你中间这个房间声学没做，你这个腊肉臭了，你告诉我你怎么烹饪它才好吃呢？已经臭了，我们首先说已经臭了，好吧？已经臭了，那就没法搞，没一点办法都没有，是不是？你换根线呢，换根什么没有用。也就是说，臭的腊肉
我知道为了让它不那么臭，我放点味精，还是放点糖，让它不那么臭吗？兄弟们，不是这个事儿，完全不是这个事儿。我这么说，你能否理解呢？应该能理解了。啊，这臭就是臭了，你别说换线啊、换功放啊、换什么，那个没有用的，兄弟们啊。先聊到这个事，不知道你怎么看这个弹幕和留言？我们以最大白话的形式跟大家去聊这个音箱中的一些基础知识，不知道您是否能明白？好吗？感谢大家收看《技术玩家》，小胖就在哔哩哔哩、新浪微博、西瓜视频给我留言，我会及时回复大家。优酷、腾讯、抖音、YouTube、小红书都可以搜索“技术玩家”。下期再见，拜拜。